谢谢妈妈把我照顾得好好的，也谢谢你帮我买煮晚餐、晒衣服、洗衣服，让我的衣服可以干干净净，看实际上。谢谢奶奶每天帮我买早餐、煮晚餐、洗衣服和裤子，还有内裤跟袜子。也谢谢她把我照顾到3年级，也谢谢你在我生病时总是陪着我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，敬要敬上。亲爱的姨婆，谢谢你从我小时候1岁照顾我到现在3年级，你一直照顾着我，陪伴着我，我非常感谢你。祝你母亲节快乐，宜薛敬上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煮各式各样的早晚餐给我们吃，让我们吃得饱饱的，还买衣服给我穿，让我看起来很漂亮。祝你平平安安，母亲节快乐，齐威上。亲爱的妈妈，谢谢你带我们去，你在我们的学校，也要谢谢你每次都叫我